长江鱼群数量已增加，十年禁渔期后会出现千斤大鱼吗？这里是知识 TNT。 4月25日16时许，市民崔先生在舟山鲁家志海域附近散步，看到一只银灰色的水生生物搁浅了，它的头部和尾鳍都被渔网困住。之后他试图将这只水生生物送回海里，但是那个生物很快又被打回岸边，他再次尝试依然如此，无奈之下他只好选择报警。民警和渔政部门赶到后，发现这竟然是一只罕见的江豚。众人小心地将它身上的渔网解开，最后把它重新放归到了海里。其实，在之前的4月21日，武汉渔政天网通过点位视频监控，就曾拍摄到多头江豚在江面嬉戏。经过初步判断，那群江豚大约有10到12头。不少中老年市民表示，这种场景只在自己年轻的时候见过，但是在后来的10多年时间里，几乎就再也没有看到过了。之前扎堆存在的长江江豚，后来为什么会大规模减少？1993年，世界自然基金会的资料就曾显示，江豚至少还有2700头左右。当时的市民还能经常看到江豚在夕阳下成群的将脑袋探出江面，场面壮观又温馨。但是在后来的10年期间，江豚数量逐渐减少，到2006年的时候，就只剩下大约1225头左右了。在2012年到2018年间，长江干流的江豚处境更加艰难，数量直接从505头降到了445头。其实，江豚数量的锐减，人类具有很大的责任。还没有实施10年禁渔以前，长江河段上有大量的捕鱼人，他们大部分在捕鱼过程中使用的都是一些非法渔具，比如采用非法电打鱼，如果捕捉到江豚，还会将它们卖到海鲜市场。有的江豚在被捕捞的过程中或许能逃过一劫，但是这些被电的江豚身体器官多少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损伤，而有的江豚即使成功逃脱人类的捕捉，也有可能因为器官受伤或者捕食能力下降很快死亡。就算有的江豚能够活下来，电网的高负荷也会破坏它们的生殖系统，导致它们无法繁殖，最终种群数量锐减。捕捞的渔民在江上作业的时候，还会产生大量的生活垃圾，而且许多人都只关注鱼类捕捞，并没有爱护环境的观念，经常将这些生活垃圾直接扔到河水里，造成水质污染。另外，人们使用的渔船也会产生大量的噪音，这些噪音会通过江水传递到很远，影响江水里的江豚。当噪音强度超过江豚听力阈值的时候，它们就能够感知到噪音，而如果噪音的强度更加严重，则会影响它们正常的迁徙和躲避敌害的行为。除此之外，噪音还会影响江豚的身体器官，造成永久性的听觉损伤和器官损伤，影响到江豚捕食猎物，导致江豚生存能力下降，数量减少。还有专家指出，长时间的噪音会影响鱼类的免疫系统，导致免疫水平降低，生长缓慢，江豚无法正常的生长和繁殖，慢慢的数量自然就减少了。针对这种情况，有关部门对长江流域设置了3个月的禁渔期，但是鱼类生长缓慢，3个月的禁渔期并不能彻底改善情况。最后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农业农村部于2020年1月发布了长江10年禁渔计划，宣布从2020年1月1日起开始实施。现在10年禁渔已经过去2年，成效就已经十分显著。经过多方人员的共同努力，长江内特有鱼群的数量从32种上升到37种。比如20年未见的管鱼，在洞庭湖被重新监测到。刀鱼现在能够上溯至长江中游和鄱阳湖。更重要的是，长江江豚频繁现身多个地方。就在武汉江段，2021年就发现了江豚4次，最大的种群已发展到12头。它们常常组团在江中漫游，成群捕食的场面令人振奋。而且自2022年以来，在长江南通、江苏段就已经先后观测到30多次长江江豚活动的身影，累计观测到的数量超过120多头。不仅如此，除了罕见的江豚，长江内的其他常见鱼类数量也出现增长现象。比如长江安徽芜湖段，市民就曾拍到大鱼扎堆的现象，湖里密密麻麻的都是鱼，这种多年难得一见的盛况不禁令人遐想，禁渔10年之后，长江的鱼能长多大？2014年就曾有渔民在云阳龙岗景区，距离三峡大坝5到8公里的地方，捕捉到大约150公斤的鳙鱼。当时许多人亲眼看到体型巨大的不明水生生物在水里翻滚游动之后，又快速消失在水面之下，最后还是被渔民捕捉上岸。
景区工作人员表示，在捕捉到鳙鱼之前的一个月，有一居民也曾在附近钓到一条100多斤的鲤鱼。其实在十年禁渔前，长江中就曾有捕捉到大鱼的情况，这说明长江的水质能够让这些鱼生长得很大。而且长江中还生活着本身体型就很大的鱼中华鲟，它是长江中最大的鱼类，体重可以达到600千克，体长能够达到5米。但是近年来野生中华鲟面临灭绝威胁，2022年4月9日，在湖北省宜昌市珍稀鱼类放流点一次性放流了23万尾中华鲟。我们现在可以大胆地假设一下，十年禁渔期满了以后，长江内会生活着众多体型较大的鱼，而且到那时人们看到这些大鱼就像现在看到普通鱼的情况是一样的，相信这种盛况几年后一定会实现。现在十年禁渔期过去2年多，长江部分河段已经出现鱼群泛滥的情况。以鲁湖为例，鲁湖现有面积是40.2平方公里，最大水深3.5米，平均水深2.7米。根据评估显示，鲁湖内最佳适宜的承载量是350万斤，现如今鲁湖内却有700万斤鱼。最后经过专家团队的调研后提出生态捕捞方案，因为这样能够更好地保护当地水质。而且专家也曾表示，长江的水生环境是一个比较独立的状态，不同物种间存在着相互制约的关系。虽然长江内的鱼群发展趋势是增长的，但是长江里的食物链还是会基本维持相对平衡。简单举例来说，江豚主要是以长江内的鱼类为食，如果长江江豚数量增多，那么食物的需求量也跟着增多。因此如果人类不破坏水体环境，打破长江内的生态平衡，近于十年乃至更久的时间，长江的鱼群也不会泛滥成灾。长江禁渔2年已过去，已经取得了初步成效，江水里的鱼类逐渐增多，长江也逐渐恢复了往日的生机。在令人振奋的同时，我们也不免有些憧憬，十年后的长江又